这个视频我们讲解的是 3D 打印的 PPT 快速画法。绘图思路是，我们首先使用英豪插件的选择连线功能，生成这样一条反复弯折的曲线，再使用 3D 插件的圆棍功能，将曲线一键转变为 3D 的曲线，然后使用 3D 插件的顶底相接功能，制作出多层曲线的堆积效果。最后使用 3D 插件的坐标映射功能，制作最上层曲线的向上弯折的效果。接下来我给大家做一下详细的演示。首先，我们在开始选项卡中找到绘图，我们插入一个正圆，按住键盘的 Ctrl 和 Shift 拖动鼠标。得到正圆之后，我们按住键盘的 Ctrl 和 Shift 向右拖动，得到另一个正圆。我们现在将它俩同时选中，再按住键盘的 Ctrl 和 Shift 向下拖动，然后按键盘的 F4 键6次，这样呢我们就得到了16个圆。现在我们选中第一个圆，按住键盘的 Ctrl 键滚动鼠标滚轮放大视图，然后按照线条弯折的顺序逐一选中这些圆形，然后找到英豪插件，点击线条相关，点击选择连线，这样我们就得到了一条来回反复弯折的折线。我们现在呢将它复制一份，我们将这条曲线长度和宽度都改为一致的值，比方说我们现在都把它改为 7.5， 这样的整体它就是一个正方形。现在我们要为这条曲线添加圆角，我们选择这个曲线，找到 3D， 点击圆角，我们现在将圆角的大小先设置为 0.35 看一下，点击全部顶点圆角。如果你觉得这个圆角太小或者太大，我们可以撤销，然后呢我们重新设置，比方说我们现在改为 0.4， 再次点击，这样我们就得到了一条带有圆角的反复弯折的曲线。关闭窗口，然后选择做好的这条曲线，我们将它适当的缩小，然后我们点击绘图右下角的这个箭头，我们将它的线条的宽度改为一个8磅，然后在下方点击线端类型，我们选择圆，我们选择这条曲线，在 3D 中我们点击圆棍，这样呢它就一键拥有了一个 3D 的线条的效果。我们将这条曲线修改为我们所需要的颜色，然后切换到俯视图，再点击原位复制，将它复制一份，将复制出的图形旋转90度，然后呢我们再选中这两个图形，按键盘的 Ctrl 和 D 将它复制出一份，再继续按 Ctrl 和 D 复制出第二份，复制出第三份。这样呢通过这种方式我们就可以不断的增加我们最终构成的图形的层数。然后我们将它们全部选中，点击 3D 插件的顶底相接按钮，再将它们水平和垂直居中，我们将它们组合，再添加3维旋转，这样的一个多层线条相互堆积的效果就做好了。为了方便大家观看，我们将它复制到一页新的 PPT 上。接下来呢，我们要绘制最上层这条曲线的一个向上弯曲的效果。我们先找到 PPT 的绘图，点击线条的倒数第二个任意多边形，我们按住键盘的 Shift 键，点击鼠标，绘制出第一个点，向下移动，点击绘制第二个点，再向右移动，双击结束绘制。现在我们可以通过调整选框来调整我们这两条折线的长度。然后呢，我们选择这条折线，在 3D 插件中点击圆角，我们现在呢给它一个比较大的圆角，比如说1，然后我们点击全部顶点圆角，这样呢我们就得到了一条弯折的曲线。我们现在将这一个切换到俯视图，我们可以对比一下两者的大小是否合适。可以看到这个圆角的大小其实还是比较合适的。好，我们现在就基于这条折线来绘制它的向上弯曲的效果。我们知道目前我们这个线条它的宽度呢是8磅，我们复制一下。接下来我们再插入一个正圆，我们将圆的高度和宽度都改为8磅，然后我们找到 3D 插件，点击球体，将它的颜色改为跟我们这个线条同样的颜色。然后呢我们找到 3D 插件的生成，点击沿线分布，我们现在首先选择这条折线，点击读取线条，
再选择上方的这个球，我们现在将分布密度改为 1.5， 回车，取消自动翻转，然后点击生成。我们将这个线条挪开，再选中所有的这些生成的球体，点击 3D 插件的映射，我们找到坐标映射，点击 X 到 Z， 关闭窗口，将它们水平居中组合，这样呢，我们就得到了一条向上弯曲的曲线。关闭窗口，我们现在选择这个曲线的组合，将它取消组合。我们选择最上方的这条曲线，然后呢，右键点击编辑顶点，通过按住键盘的 Ctrl 键点击鼠标，我们去除掉我们所不需要的这些顶点。好，我们假设呢曲线是从这儿弯曲的，所以我们要去到这儿。然后呢，我们在这个位置添加一个新的顶点，我们按住键盘的 Ctrl 键点击，好，这样就增加了一个新的顶点。我们将最末端的这个顶点删掉，然后我们选择这条曲线，我们看一下它的距底面高度是多少，复制这个值，我们再选择这一条生成的弯曲的曲线，我们将底边垂移粘贴过来，点击向上，然后呢，我们将它移动到曲线相接的这个位置，我们放大一些，尽量的对齐。好，为了得到更好的效果呢，我们可以选择其中一个对象，点击组内编辑，按填充色选中，我们给它添加一个透明效果。好，然后呢，我们将所有的对象选中，组合，然后将它3维旋转到我们所需要的角度。这样的一个向上弯曲的曲线的效果就做好了。接下来我们修改它的材质，我们将材质预设改为哑光，找到效果3维格式，我们修改它的光照角度。最后呢，我们将 3D 打印的针头复制过来，移动到我们所需要的位置上，这样的一个 3D 打印的图形就最终完成了。那么这个针头的 3D 图形是如何制作的呢？点个赞，关注我，我们下个视频再进行讲解。